大家好，今天是2021年的11月28号，星期日。周卓华自首，并以呢全数认罪。当然，这个自首是画引号的，现在还不好说啊。周卓华27号啊，昨天被澳门警方呢带走，然后呢到今天啊28号，今天澳门警方呢召开记者会，透露说周卓华已经全数认罪，全部认罪了，认罪伏法啊。澳门警司呢拘捕了11名涉案人士。那据说呢，在这个。在一个这个就一个物业里边吧，把他们11个人呢一锅端了。那你说，但是你如果这么说呢，都不是自首，是警察呢去端的。但是呢，我读这意思，我感觉像自首，不但自首呢，还这个戴罪立功。这样说不太好，但是你要想啊，如果就是说他没有要自首，就这么莫名其妙被抓了的话，哪有这么快一天就全认了呢？对不对？最起码还要找个律师意思意思。但是有吗？完全没有。说明也就是说呢，我觉得，那天一说就是这个温州警方说要抓他，鼓励他尽快这个自首的时候，我提过一句，我说我老婆觉得他不太可能自首，我说呢他还是比较有可能自首的。就是说你整个算来算去呢，他自首的话对他可能更有好处，因为他毕竟只有47岁。他这个情况我不知道判几年，就算判三缓三，或者就算判个10年8年的，他再出来之后50多岁出来之后，他还可以做很多事情。而且他坐完牢出来了之后，他是自由的，你懂吧？他可以自由的出入香港、澳门、大陆，他都可以去，完全就完了。坐完牢了，刑满释放人员了，该干嘛干嘛，对不对？在大陆、在香港、在澳门重新做生意、搞企业也没问题，对吧？但是他如果不自首，他不坐这个牢，他跑到海外去的话，那么你永远都回不来，你一辈子都回不来。你什么时候回来，什么时候抓你？对，你就得这个流亡一辈子，对吧？就跟郭文贵一样，对吧？就要流亡一辈子了。所以对于周卓华来讲呢，你思来想去，他自首的话，其实可能对他好处最多。但是呢，有一点你要明白，我们是旁观者，我们从外面看，我们很容易找到最优解。但是周卓华是当事人，我们在这说，我说你可能回去坐牢，对你来讲是这个最好的。但是我不是我坐牢，是他坐牢，你懂我意思吗？那么周卓华在这种情况下能够这么快速的跟警方达成共识，能够就是说就这么进去了，然后全数认罪，什么意思？这个人反应非常快，这人非常聪明。所以我经常说，事情出现了之后，知道吗？聪明人基本上都会，因为看来看去最好的那个最优解就那么一个，大家都会选那一个，没有什么好说的。笨的可能就笨的就五花八门了，对吧？就对，当然也有可能跑出来过了几年想明白了再回去的也有。你看很多红通犯跑出来了，跑了个10年8年的，最后想回去的，你看典型的，你像这个谁，赖昌星，对吧？在外面待了十几年，最后回去，当然钱也花光了，对吧？但是呢，周卓华能够这么快的做出来反应，然后就进去了，把问题去解决问题，说明这个人啊了不得，这人啊又很年轻很聪明，我觉得将来他还有机会。当然了，就进去之后呢，管住嘴，别胡说八道啊，这个就没问题了。要不然的话，可能就在里边莫名其妙就跟那个爱泼斯坦一样，就在里边就自杀成功了，对不对？别后来从自首变自杀，对吧？所以呢，这个周卓华呢也要这个小心，对吧？不，当然，就算他能管住嘴，有的人可能还不放心。所以呢，他走到了这一步啊，就是说很难说。但是不管怎么着吧，这是他自己的选择，好吧？那行动中呢，警方破获了犯案用的电脑、服务器、手机、USB 等，还有呢300万澳大利亚澳币的这个现金，好像是啊。哎，不是，哎，这个澳是澳门的澳还是澳大利亚的澳？我还真不知道啊。澳门有他自己的钱是吗？还是他在花人民币？我不清楚啊，我不清楚。反正搜了300万的澳币，他在这儿。我刚开始以为是澳大利亚的这个钱了啊。澳门币的哈，有澳门币。等于还没有。没有换人民币啊，那是澳门币啊，还有呢300万的澳门币啊。那媒体呢就询问警方说周卓华是否被移送到大陆呢审判。澳门警方表示呢，目前会移送呢检察院侦办，并且呢按照澳门的法律呢进行审判。那现在有可能就是说在澳门审。那这样子的话呢，就是说咱们看吧。我觉得啊，因为周卓华这个呢，他现在不方便说自己是自首，因为他
这么说的话，就把因为带了十个人一起自首，对不对？等于带着十个人被抓，你跟那十个人没法交代，对吧？这样说不好，但是我怀疑有没有可能，就是说戴罪立功，就是说带着警方去了这地方，连人带货，人赃俱获一起抓，算是给警方一个交代，然后来换取他的一些东西。你看过这个莱昂纳多·迪卡普里奥演的这个《华尔街之狼》吗？他实际上最后其实就是这样子，等于他自己带着别人一起，他带着别人一起自首了，对不对？只能这么说，别人不想自首的，他说别了，一块儿吧，就一起自首了，啊，我反正我对他有这个怀疑啊。咱们最后看看最后判多少，如果判的比较轻的话，那就说明他还是谈的比较好。但是反正呢，就是说，应该是谈妥了，不然的话呢，不会就是说全数认罪。要不然还要找个律师跟你扯皮，对吧？那谈的条件是什么呢？我说实话，我觉得条件估计也不会太好，但是没办法，冒着良心说啊，就目前来讲，警方只要给周周华一个条件就是好条件，因为比没有条件要好，你懂我意思吗？因为周周华现在目前这个情况真的没有什么能够去跟老家能够去跟 老共这个讨价还价的啊，没有什么东西。当然有的人说他手里掌握了很多的资料，你要明白那些资料与其说自己知道还不如说自己不知道呢。不知道你还死不了，你要说你知道你活不长了，你明白吗？所以呢，你认为他能拿来跟老公谈判的东西，那些东西他都不能承认自己有，他才能活下去，因为他要首先得活下去，你懂吧？所以呢，他说的等于虽然是有东西的，但是等于是没有东西去谈判。所以人家，但是那边呢就要求一个什么呢？就是说呢，我通缉你了，你迅速的自首或者把你抓了，显示呢我们这边能力强，迅速把问题解决了，这个是这边需要的。所以他现在来讲，能够跟警方去谈，唯一拿得出手的就是迅速的怎么着认罪伏法，给警方绝对的面子，百分之百的面子，不给警方惹麻烦。这个来讲是他现在能够谈的，就是说能拿得出手的条件里边最好的了。那么越往后拖，这个优势就越没有。那么越靠前呢，这个优势就越大，对吧？所以呢，反正我看到这里，如果啊，他真的就是说自己去自首了啊，带人一块自首了，我觉得他还是比较，最少是反应快，比较机灵，比较机灵。但是呢，就是带着别人自首这个不好，你自己自首你就自己自首就得了，你带着别人自首是怎么个自首法呢？哎，不过是周卓华吧，他老出之前那太阳城也是在大陆呢，就是说，为了自保，配合警方啊，把一些呢，就是说不该交给警方的一些人的一些材料呢，交给了警方，啊，所以这个反正这个来讲呢，就是说在黑道来讲，他这么做呢，实际上是为人所不齿的，这个呢也是这个事实，但是看看吧，看看他最后的下场是什么。好吧，那对，反正他这么做完之后呢，就很有可能将来出来了之后呢，还有人要找他的一些麻烦，找他的一些这个，就是说得不是说报仇吧，反正也要说到说到。所以呢，但是你得承认吧，他这么年轻，能够发展到现在这样子，对吧？还是不对，其实是不对的，其实是不对的。他，但是已经没办法了。我真的我特别希望在这会儿，就是说我总是就是说好为人师嘛，喜欢给别人讲道理，帮别人去分析。就是说我老是在想，走到了这一步，假如我是他的这个军师，我要给他出主意的话，我应该出什么主意？其实我也是摊手了，知道吗？他要做得好，应该在提前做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以前我讲过一个，就是说他们这个下象棋嘛，不就是？以前有一个这个中国象棋大师，就是他说他经常去棋院嘛，棋院里边不有一帮人在下棋嘛，他是这个大师嘛，他一进去之后，然后就说，哎，张大师来帮我们看看，快不行了，帮我救救，知道吧？他过来了，看一眼，扭头他妈就走，你们就快他妈认输吧，还看什么看呢？知道吗？都死了，死定了，没救了，你知道吗？我说你说你把许云川、胡荣华叫来也没救了，你知道吗？谁来都没戏了。你懂吧？就是说这个下棋也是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说什么时候能支嘴，什么时候能帮你呢？你还有机会的时候，最后还差一步被人将死了，你就赶快认输就得了，你懂吧？所以周卓华现在就走到了有点，就是让你看一眼之后吧，你就头疼，你就这怎么
这怎么着呢？你现在需要的不是一个呢象棋特级大师，你现在需要的是上帝，你知道吗？对，反正他这事儿处理的好吧，嗯，看看吧，看看他后面怎么办，好吧？那今天到这里吧，谢谢大家。